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韩星。今天呢，我要教大家如何把你的电脑的音量调成巨大。我们现在教学开始。这个教学呢，1分钱都不用花，而且你只要下载一个东西，你的电脑是可以跟一个大喇叭一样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打上这个字，这个字呢，你们可以去谷歌打，或者你们可以点去我的影片下方的那个第一个 link 啊，这个第一个网站我们点开它，然后呢，我们进入到这个网站的时候呢，我们点击这个 download， 那就是 download 它那个音效的，很快，因为它的 MB 也不会多。这个音效呢，它是适合所有电脑版本的。那比如说你的电脑是 Windows 7啊、Windows 10啊、Windows 8、Windows XP 啊，全部是适合的。下载完毕后呢，我们把它的安装包移到桌面啊，对，然后我们可以关掉这个谷歌，我们点开它，然后我们再点这个 Run， 我们等它。这个是语言，它的语言是很少，它有点英文，还有德国，不懂什么语言。我们点击 OK， 这里会出现一个画面，我们点击下一个，然后再点击这个我们图片，然后再点击下一个。然后呢，这边它要看你要移去什么槽，比如说我要移去 D 槽的话呢，很容易，很简单罢了。现在我已经把我的这个资料夹移去 D 槽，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，再点击下一步，再下一步，然后开始安装。它安装一下子罢了，不会很久。你们看那个影片长度就懂了。我们等待它。安装完成的时候呢，我们点 Finish， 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安装包丢掉了。千万不要丢啊！这个是我们刚才安装完成的，先给大家做一个对比。OK， 我们来到 YouTube， 我们做一下对比。看啊，我把我的这个音效调得巨大了啊。然后我们点击开始影片，这个是我还没有打开那个 APP， 这是我安装的那个音效 APP， 这个是还没有打开之前。大家好，我是韩。这个是还没有安装之前，你们安装好这个应用呢，你们要点击打开它。如果你们点击打开，是不是它这里会有显示一个提示，这是表示你已经成功了安装这个 APP， 你已经成功打开了。然后我们再点击回谷歌，然后我们再切一下我们的那个音啊，对，这个音。会发现到会很大声，我们再来做一下对比，等我一下啊。今天 ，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啊，对，如果你是跟我一样，是不是会发现到很大声呢？如果你是跟我一样会没有钱买喇叭，或者是不懂这样子安装喇叭，这个是免费，完全不需要你的1分钱都不要。如果大家不要用的话呢，大家点击这个，然后点击你电脑滑鼠的这边，点击它，或者点击你电脑滑鼠的这一边，然后呢，我们按这个退出，然后它是这样子退出啊。你们要用的话呢，你们再按打开。然后等它有出现这个提示，这表示我们已经打开成功了。如果大家用的时候呢，你的电脑关机再开，一定要点开这个 APP， 否则的话它是不会打开的，它要你去点它才会打开。而且我已经知道这个音效 APP 它的音效可以到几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呢是我们正常电脑的音效，就是它最多可以到100，这是到100。可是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 APP， 它可以到几？看嘛，500啊！你想一下是什么概念？我们点击它，
那这里可以设置哦，你要这样子设置啊，这样子也是可以啊。那管它设置到500啊，你要拿来放歌也是可以啊，可是不要放很大声的，等下，我怕是有人在隔壁睡觉，等下他过来找你，他讲开歌开这么大声的么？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个赞，也不要忘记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Просто поебать, скажем вместе, сука, блять.